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题哦。他说这边有个联立方程组，他说这方程组有不为零零零零，有不为零零零的解，问你实数 a 是多少？来，你检查一下这个方程组哦。来，你看这边，这边有 x 只有 x， 只有 y 只有 y， 只有力只有力，有没有整理好来？没有。所以说把这 a x 把移过来变一减 a x， 把 y 给移过来变一减 a y。把力给移过来变一减 a 力，所以得到变成这样子，这样行不行？变这样子之后，你观察一下，尾巴这边是几零零零，有没有看到？当这边都是零零零的时候，老师可以知道这个方程式有个特征，什么特征？它一定会有一组解是几零零零，对吧？你把 s 用零代 ，y 用零代 ，z 用零代带进去之后，一定会等于零嘛？所以说这时候这个方程组一定会有一组解是零零零，这样行不行？那题目说什么？他说这个方程组有不为零零零的解，代表说这个方程组除了零零零之外，还有其他的答案，对不对？那因为我知道一个方程组要么就无解，要么就一解，要么就无限多解，所以说这时候除了零零零以外，还有其他的答案，可见这方程组会怎样？会有无限多组解，这样行不行？需要无限多组解，所以说我知道对这方程组而言，它 build 打 build 打 s build 打 y build 打力一定都是几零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根据这些条件，麻烦去把这 a 把它算出来，行不行？因为这版面不够，所以说老师把它整理到这边来。所以说这时候对这方程组而言，我要去把 build 打 build 打 s build 打 y build 打 d 找到，找到之后他们都要是几零，这样行不行？那其中 build 打是几，把 x y 力的系数填上去，对吧？所以 build 打是几，一减 a 二二二，一减 a 三，我们看到三三一减 a， 这样行不行？那 build 打 x a，把这零零零取代 x 的位置，所以说写出来是这样子。build 打 y a， 把这零零零去取代 y 的位置，所以写出来是这样子。build 打 d a， 把零零零取代 d 的位置，变这样子。而这里有个特征，什么特征？不用算都知道，这排都是零，所以 build 打 s 一定是零。这排是零，所以 build 打 y 也一定是零。这排是零，所以 build 打 d 也一定是零。所以说不用算都知道，这时候一看下去就知道 build 打 s build 打 y build 打力一定是零。所以说这题说真的，我只要需要去算谁，去算 build 打等于零，去把 a 算出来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这里是相当特殊的题目，因为尾巴这边是零零零，所以不用算都知道 build 打 s build 打 y build 打力都是零。所以说这题其实只要算谁，只要算 build 打等于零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行不行？好，麻烦你把 build 打把它撑开，怎么撑开？直接撑开好不好？会想哭，这样行不行？那怎么做？你看一下 build 打有什么规则？还有什么规则？它每一排不是一就是二就是三就是减 a， 不是一就是二就是三就是减 a， 不是一就是二就是三就是减 a， 那这怎么算？麻烦你把每一排都乘上一往前加，把这排乘上一往前加，行不行？加到这边来，第一排变几六减 a， 加到这里来，第一排变几六减 a， 加到这一排，第一排变几六减 a。所以说把这每一排都乘上一，加到第一排去，所以那第一排都变几六减 a， 是不是好了？后面这两排动不动？不动哦，我就把大家都加到第一排去嘛。所以说第一排都变成六减 a， 之后麻烦你提出六减 a 行不行？提出来变几一一一，这样行不行？写到这边时，老师我知道，我去把它乘开来，不错，这时候是可以乘开的。但是老师会建议大家在乘开之前，如果我可以把这两变成是零，这样乘开是比较好乘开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这时候我一二三本身不动。我把这变成是零，怎么变？我把这排乘上几，乘上负一加起来，行不行？
所以说我把这整排乘上负一加下来，乘上负一之后变几？负一、负二、负三，负一加下来是零，负二加下来是几？负一减 a， 负三加下来是几？零，所以算出来是几？零，负一减 a 零，这样行不行？一样，我把这乘上负一，再加上这一排，行不行？一样，想办法把这边变成是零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我一样，我利用这排乘上去，负一加下来行不行？负一加一零，负二加三一，负三加下来剩几？负二减 a 永恒了。写到这边时，麻烦你这六减 a 不动，行不行？把这边乘开，乘下去是几？负一减 a 乘上负二减 a， 零乘一乘三零，零乘二乘零零。三乘它乘零零，二乘零乘它零，零乘一乘零零。换句话说，把这乘开时，我只要乘这一排是就好了。我只要乘上几，负一减 a 乘上负二减 a， 行不行？对吧？哈，这时候标打一定等于几？零，这样行不行？那你看一下，这三个相乘等于零，可见可能它是零 ，a 是六，或是它是零 ，a 是负一。或是它是零 ，a 是负二，所以说这里答案 a 是几？六或负一或负二，这样行不行？好，到这边麻烦你把这里把它整理一下，好吧？我们休息一下，不要再继续 ，OK。